按下去之后，它就会有号码出来，然后一直往下。那当然一直累加了，所以如果你一直按的话，它就一直往下面一行一直跑，一直跑。不过最好这边有个什么清除，清除之后又回来了。那如果你要再加一个清除按钮的话，其实道理也是一样嘛，对不对？你就是再增加一个 button，上面打清除。那按下清除的时候怎么样了？Set text，把它改成什么？改成原来的名字，比如电话号码冒号这样就好了，那就清除掉了。OK，类似像这样的功能这非常简单的一个 sample。不过如果我今天需求想要把它改变比如说手机上面一定会有或者是旧的手机上面一定会是，或者你们的电话上面不是只有一二三呐，可能是像这样排列方式，可能是应该是一二三对不对然后四五六对不对？然后七八有没有九？然后零应该这边对不对？这边是什么？这边是米还是几呢？米嘛对哈？米吗？没关系。那这个是井，类似像这样子，然后或者最后再加个清除，类似像这样子。那如果我今天希望按一下按钮的时候，上面的号码也可以变更啊，不过号码会变得比较多啦。但是如果你要把它改成像这样子，程式基本上就要做一点点动作。那因为版型会变成很复杂，因为如果你今天按钮放一个是 OK 的，可是你要放三个的话，就比较麻烦一些些。那等一下如果你已经完成这个刚刚这个范例的话，那我们可以怎么样呢？把原来的范例有没有？你把它 save 就好了，你不要再来改，因为如果你要变成第二个版本，那你改了第一个版本，第一个版本就不见了。所以如果你要保留，假设我们今天的第一个练习是这样好了，就到这边，OK。那第二个练习，我如果要改之前你就不要把原来的专案就直接拿来修改。你可以怎么做呢？把专案按右键复制一下，复制之后呢，直接在旁边再贴上。贴上的时候的话呢，你可以把这个地方 Multi 版，它会出现一个副本，对不对？那你可以怎么样呢？把后面呢再加上一个之二好了，比如说之二就是底线二的，我一般用底线底线二的话就是我要做第二个变化。第二个变化就是说，刚刚这一二三，对不对？我希望做多按钮，然后最后这个清除好了，类似像这样。那程式要改，第一个就是把专案复制贴上，贴上之后呢，你就不要改原来的，你改新的这一个，OK。然后呢，把刚刚开启的这个画面通通怎么样，全部关闭一下。好，关闭好之后一样，我们利用它来修改。那修改的话呢，基本上也是逐一的来做，第一个是画面，那你想说，老师第一个画面呢，这个地方本来是三个按钮，现在变成总共要呢四排，对不对？再加一，四，12、13个按钮，对不对？那好，第一个问题就是说，那如果今天希望这个按钮可以把它放一整排的话，因为要放在一起的话，其实你会发现呢会有问题。那第一个问题是说要把这个拉什么？拉小一点点，大概拉宽度大概差不多按钮大概给它50左右好了，你就看到有50 DP 放开。第二个按钮也是一样50，那不过有时候不好控制啊，你有时候拉过头，拉来拉去拉不到50的话怎么办？没关系，按右键这个 layout 的宽度有没有？有 others，你可以怎么样？自己再去改成50就好了，OK。不过呢，我现在第二个是啊，我希望放一个横排啊。可是问题你会发现呢，现在把一怎么样放上去，你会发现放不上去。为什么？因为它的现在 linear layout 有没有？它的版型现在怎么样？它的是纵向的，你只能线性的，而且是朝下哦，你不能朝右，不能朝左，反正水平的都不行。所以呢，如果你要解决这个问题的话，就必须要借由其他的 layout。这边有 layout 的，layout 的意思就是说版面配置，其实有点像堆积木一样嘛。你要把它放在旁边的话，
你要先给它一个 layout， layout 就是有点像容器，你先让它放水平，那怎么放哦？教过一个简单的方法，展开来之后有没有？刚刚我们是用到的 linear layout 有没有？是垂直的。那如果说你这个英文字不是很容易懂的话，你可以看这个有图有没有？这个我就上往下啊，这个是什么？横向的嘛。所以我们需要怎样？先做一个 linear， 这个 linear layout 水平的，对不对？请你把它搬到哪里呢？搬到，因为我等一下要放在电话号码跟数字键的中间加一个容器，然后再把这三个放进去。那所以哈、哦，我就讲直接这样拖拉啊，特别、哦、你拖拉到这里不好拖拉，有时候比较不准。我建议各位哈、哦，可以放在概要里面的这个地方，有没有？那你放慢一点没关系，你就拉过来之后，它一定会有阴影，对不对？你这个时候放的话，就放在这个 layout 里面。那如果你要放在这个 layout 里面的这个位置的话，其实你可以先把它丢进去，先丢进去之后嘛，再来调位置。丢进去之后有没有？它现在就在最下面，你再把它放到那个这个 test view 有没有 ？test view 跟 button 中间，它会有一条水平线出来啊。特别注意，你不要拉很快放开，你就是先对准之后有没有？哎，线出来了，放开，它就会一定会刚刚好放在那个位置。我是觉得你那个布这个画面哈、哦，用概要会比较容易一些。只要你按住不要放，哦，你就看它阴影跟那个线，其实很容易就可以把你的画面做得很漂亮，而且你要放哪里就放哪里，哦，那这样做 app 的话就会简单多了。因为你看现在很多人去买书哈、哦，买书回来你会发现哦，现在书里面教你怎么布局，他不会跟你讲概要，你去翻书，他不会跟你讲这一边要怎么做，他一定会跟你讲说这边哈、哦、程式要怎么写。好，你们去买书回来，他会跟你讲说，如果你要布一个 layout 的话，他会跟你讲说，请你把程式写在这里。其实我刚刚做的动作就是写程式一样的，可不可以用写程式？可以啊，但是你要写在这个程式之间，写什么？写这个 linear layout 开头 ，linear layout 结束嘛，对不对？然后里面就是再放东西进来，再把这些剪过来放进去。不过哈、哦，很多人光看到程式的话，大概应该就会想要放弃了，因为这个光一般人来看哦，就已经头昏脑胀了，啊，即便是每天在写的人也是头昏脑胀，写完也是头昏脑胀，每天都啊很容易就觉得很疲倦，所以像我啦，我虽然即使看得懂，我也宁可用什么用图形化，因为用图形化很感觉很友善，对不对？而且你可以感觉怎么拉就可以拉到对的位置 ，OK 好。那这里的话呢，我们就利用概有没有？我刚刚做的是这个，这个 layout， 这个 layout 里面找到那个 linear layout 水平这个，拖拉先两阶段先丢进去，再把它放到这个中间。接下来第二个阶段是什么？把这个零先放进去，零先放到 linear layout 里面。啊，怎么放进去？记得注意一下阴影哦。有没有发现它一定会有阴影，对不对？表示说这个阴影，表示说我要丢进去了，放进去，你会发现哦。那我怎么知道有没有丢进去？各位可以看到，它一定会缩排，有没有？这边会多出一个什么加，一个减，对不对？然后它一定跑到它下面了，它会有一个阶层，哦，你就看那个阶层。好了之后的话呢，再把一放进去，一怎么放进去？拖拉放到这边放开，这个怎么样？再拖拉放开，哎，有没有？就变一个横排，对不对？以后你要放。按钮就这样放了，哦，反正你要怎么放，你要多几个按钮都不会有问题。好了之后的话，那我要怎么样呢？我还要让它做置中嘛，不然你好像感觉偏左边不好看。那你要怎么样让它置中呢？其实你就按右键，在哪边按右键呢？在这一个 layout 有没有按右键？它有一个叫这个哈 gravity 这个地方。那我要让它置中的话，基本上哈、哦，你就找到一个叫做center 的一个，其实用 center 或者是 center 的 horizontal 都可以，这个也可以。这个指的是什么呢？指的就是说，如果你的范围很大的时候，它刚好在垂直跟水平的正中央，哦，那如果你是要在哪里呢？在水平的中央的话，你就是选择那个 center 哈、哦、horizontal。不过我印象中点这个跟点这个其实结果，因为我们高度都一样高了，所以不会影响，你用 center 就可以了。
它就刚好在正中央了。OK， 有没有按右键？它会有个属性出来，哦，这边有个属性，你就把这个属性选择就 OK 啦。好，那就做出一个了。那做出一个之后的话呢，哈，其他怎么快速产生呢？因为你哦，你要讲说哇，还要再布局，还在拉哇，你光这个功就很大了，对不对？那最好可以怎么样？可以复制之后再来改最快了。好，那怎么复制来改？我想你们先到这里好了，等一下先记得哈，你们如果这个专案乱完之后，哈，可以在模拟器里面看到之后呢，你就暂时把它怎么关起来，储存起来。然后再把这个专案右键复制一下，再贴上来，然后建立第二个专案。你不要用原来的，不然你旧的就不见了哈。这是第一个练习，再贴上去第二个练，由第二个练习来改。那改哪些呢？记得就是说 layout 这个地方，把这个地方加一个什么，这个 linear layout 的水平这一个拖拉过来。哦 ，OK， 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你们先试试看，然后。